亲爱的，大家好，我是王林。我现在在我的师父尼西亚南达大师的居住地印度的班加罗尔。尼西亚南达大师呢，是印度神湿婆的转世，是在世阿凡达。今天早上大师在开示中呢，跟我们讲了一个令人非常兴奋的话题，就是怎么让我们的大脑成为超级大脑，让我们大脑中没有醒来，没有在显化的这个部分呢醒来。方法其实比我们想象的要简单。原来呢，只是我们让自己全身心的知道自己是 Parama Shiva， 让 Parama Shiva 呢在自己的体内显化，让自己的意识醒来，告诉自己，我不是这个身体，我不是这个头脑，我是这个心中的我，让这个我呢全力的在自己的体内鲜活起来，让他呢醒来，在这个状态中知道原来他是我唯一存活的部位，是他选择了这个身体，他选择支撑这个身体以及维持这个系统的存活，他呢是我的意识，他就是我真正的我，我的思维，我的身体都是由于他而存在的，都是受他支配的。当我们在这样的一个状态中呢，就能够全方位的激活大脑中沉睡的部位，让自己的大脑成为超级大脑。在这个过程当中呢，大师就带领我们一点一点的进入到这个状态，并且在最后呢给了我们一个非常强有力的点化。然后想要在这儿跟大家分享这个讯息，其实没有我们想象中那么难。只要我们让自己的意识不断的提升呢，大师说你的大脑的活跃的部分就会越来越多，如果它是和你的意识觉醒度是一致的。所以呢，每天在心中哼唱马哈瓦卡，一直不停的告诉自己我就是 Parama Shiva， 这样呢就能让你的大脑更加的活跃起来。在这儿呢也给大家一些建议，如果你觉得自己的大脑呢不够活跃，用这个方法呢，你看你自己的反应会不会变快，记忆会不会变好等等，也可以你试验之后给我们做一些反馈。谢谢大家收看这一期，然后呢最后在结束之前呢，邀请所有的朋友来12月20号大师的灵修盛典 Parama Shivoham， 如果你显化有问题呢，一定不要错过所有的这些机会，使用 Enlightened 圆满软件，并且呢每天不停地哼唱马哈瓦卡，在心中发愿。你也可以呢通过和做大师的 Pada Puja 这个机会呢跟大师直接许愿，大师会在 Puja 之后给你打电话，然后帮你实现你的愿望。讲到 Puja 呢，其实大师在今天的开示中也提到了 Puja 的帮助我们大脑活跃的这个良效。因为做 Puja 呢，其实这个祭祀的活动呢过程就是我们和 Parama Shiva 沟通的时间，我们它呢它的能量会在我们体内显化，所以这个时候呢可以更加的注意，让自己意识更加的觉醒，这样我们的大脑的激活程度就越来越高。所以呢做 Puja 原来不仅仅只是一个传统，它呢是有这样深厚的灵修的背景的，它可以让我们的大脑激活我们大脑中沉睡的那些部分。所以从现在开始也开始号召大家做 Puja Guru Puja。 这个呢我会把 Guru Puja 的链接呢发在我们的我的文字栏当中，有一些这样的范例大家可以开始看，有兴趣的呢朋友就可以跟着一起做了。这样谢谢大家收看这一期你天能登。